对对，他就在那边呢，就这边吵吵闹闹这样。回想前一刻，面对的患者，院保全猛摇头，不想多说。他是对人家吐口水，是吧？那个也好像本来说要看什么精神科医生，是因为桃园这名从港澳回台居家检疫期间，却四度脱逃，外出逛街买食物的22岁男子，实在太难搞。即便站在医院门口，被警方医护保全团团包围，他还是情绪失控，不肯配合就医。但现在不止前端防疫人员，连后端执法人员也感受到男子的威力。男子为何失控？原来检疫期四次脱逃，证据确凿，卫生局决定重罚男子100万。其实男子得知后崩溃，先是在检疫所失控吞安眠药大闹，送医后又和医护起冲突，被强制借护就医。尽管最后男子提出诉愿，判能撤销罚单，也对脱序行为道歉，但私下却是拒缴罚还，动作不断，先将存款领光，意图脱产，家人也表达没有协助的意愿。执行署决定依法扣工作所得，才知道男子没有正职，只能扣得打工薪资2000多元。最后四度发函通知都没有得到回应，倘若再无效，只能向法院申请法院拘提，最终管收。你已经进去了吗？就是，还好没怎么样吗？我不清楚，你们应该都有戴口罩吧？防疫工作形同作战，所有相关人员辛苦不在话下，但若遇到像桃园这样的案例，恐怕没有人能消化得了。这里林中正、严靖宇，桃园报道。